我不晓得大家来这边之前有没有想过，就是说有没有这个感觉，就是哎，今夕何夕啊？哎，为什么在2020年的时候，我们要去回看或者去回想1911年的事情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感觉？那我在给大家的资料里面有一个，我大概是前两天吧，还是前三天看到的一篇，在联合报上面的一位年轻的那个散文家叫林立敏写的。那他写的是去澳洲的一个暂居大概一个月的一个经验。那他说他在澳洲的时候，有一天突然想要去火车站，那他出了门，那因为澳洲大。在墨尔本这个地方，大部分都是平房，不是台北看到的是那个大楼林立的样子，是平房，而且平房前面都有庭院，所以他出门的感觉是走到了花园里去，走到了大草原，也有树丛，不是那个车水马龙的那种状况。那路上有看到喜鹊和乌鸦，那作为一个台湾人，喜鹊乌鸦是有特别代表的意义的。可是他想说，走在澳洲的街道上，要相对。澳洲人，所以这些事情在刚好提供他一个反思的经验。那么他到了火车站，看到了那个明信片，那明信片上竟然那个南半球是在上面，跟我们一般的思维就是北半球在上方印出来的那个样子是不一样的。那他就想到说，那台湾之前很久以前那个教育部曾经想把台湾翻转。那台湾放在一个横的位置呢，还是原来我们固定所看到的那个样子？这其实也可以有不一样的一个状态的。那包括他走在街上，其实是没有捷运的。那么我们之前台中捷运才出的状况，所以一个捷运对一个城市，好像变成在台湾是一个好像理所当然大家都在争取的事，但是在墨尔本，大家不觉得。那个是一个多么不方便，或者是落伍，或者是什么其他一个负面的一个思维，它就是这样。所以生活的步调慢了，人也变得闲散了。所以你就看这个不同的状况，台湾墨尔本之间，你就会看到不同的景象，不同的人的一个状态。那好，那请各位看一下那个最后他那篇文章有一个最后的一段很有趣，我把它特别印给大家看。就是他在车站就想着也许明信片该怎么印，南半球是在上或者不在上，在澳洲是寂寞呢还是热闹，或者是在澳洲是一个所谓的从城市走入乡村等等，想着这些事情的时候，其实他最后说答案并不重要，答案不重要，但是光是想这件事情，他就会让在台湾的日子过得不一样，人也不一样。那我刚刚开头问大家去说，会不会有今夕何夕的感觉？2020为什么去想1911的事情？那如果1911是墨尔本，然后2020是台北，那不晓得大家会不会体会到，光是想就让你在台北或者台湾的日子过得不一样。很巧的是，上个礼拜五我刚好也读到联合报前任的总主笔黄年写的一篇那个大屋顶下的那个专文啊。那我觉得他简直是在为我们这一场讲座写的开场白，就写得非常好，所以我也同样印在那张纸上给大家做个参考。那我把他的那个精华的部分我引入下来，我直接念给大家听，因为觉得他简直在帮我们做开场。他说哈，中共向来主张两岸问题是国共内在遗留。那不过呢，面对现今以及未来的两岸僵局，这个说法应当提升至两岸问题是辛亥革命遗留。为什么是辛亥革命遗留？因为他说呢，毛泽东的初心就是原始，就是最早他的想法也是认为内战不应只是国共两党的权力斗争，所以权力斗争是因为不是只是要实现无产阶级专政或者一党制度，而是应当对中国有更高远的文明憧憬啊。所谓文明憧憬，是因为中国人民最需要的是民主政治。那么辛亥革命对中国而言正是一种文明憧憬，于是中国往何处去这个内战主题，倘若能从内战思维转向当年中国往何处去的初心思考，
基因认知，两岸问题其实应当是辛亥革命遗留，尤其孙中山及三民主义更可视为两岸的共同出路，中共应尊重并珍惜代表辛亥革命、孙中山三民主义这样的一个传承的中华民国，而台湾的台独分子亦应走出二二八论述的中华民国，回到辛亥革命论述的中华民国。所以台湾应知啊，越中华民国越有力量。所以他提到的这一个一些想法，就是在两岸都面临到一些僵局或者一些困境的时候，其实让我们一起回溯1911中华民国的理念，它或许不是一件就是没事出了门去走一走想一想，然后像文青似的发一些萨文尼维特的烦恼，不是，它其实可能是一个在想的过程，你让台湾不一样以外，也是一个说不定是定海神针，说不定是一个两岸可以去找出未来50年或者更久的一个出入，一个非常严肃的课题。那至于为什么会这样，我请主讲人来继续讲什么是中华民国的理念。甘等啊，非常荣幸呢，今天来报告这个题目。那在当代讲这个议题，很明显的，不会没有人会认为这个是纯粹的学术议题。虽然我真的是从我自己所认定的我的一个学术的专业啊，就做一个儒家思想史，从我自己所了解的啊，因为儒家它本来就是跟这个所谓的政治议题本来就分不开啊，我其实是从这种角度里面来看，但是好问题的，这个一定也是有我的政治关怀啊，也有我的政治选择啊，那我想跟在座的甚至也包括两位回应的，我相信可能会很大不一样。那但是我觉得这也是最大的一个好处啊，就在台湾，我们可以把这个问题当成公共议题化啊里面来谈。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倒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时间点啊。那我这里谈中华民国的理念啊，简单的说，当然就是既然谈理念，那就跟现实不完全一样。那当然中华民国的理念一定是跟中华民国的现实之间是有关系啊。那为什么要谈中华民国理念啊？我们。好，总之我的一个定位是这样子哈，我觉得现在在谈中华民国的问题或者两岸的问题，如果太着重在一个现实上，那永远当然也可以讲得清楚了，我不认为讲不清楚，但是也是有是是非非，但是如果我们把它放在一个更宏观的一个立场来看，就这样的问题怎么出现的？为什么我自己要谈中华民国理念？我认为这样的一个理念呢，其实在当代的整个所有的可能的政治的选择当中，我认为是一个比较恰当的。那就是说，这问题怎么出现？那当然还是跟整个中国，当然有些人他如果不把台湾问题放在中国的问题底下来看，那是另外一种立场。那如果说我们就从一个比较广义的一个中华中华大地的立场来看的话，那中华民国或者现代的整个政治问题怎么会出现？那当然就是跟整个中国的现代化转型有关系，就是在进入了最晚进入20世纪，中国已经不可能是传统天朝的中国，这个是事实，没有什么好争辩的啊。那往上追溯，你当然可以做到1840年啊，从鸦片战争一开始，这当然也是我们以前读中国近代史当时的课本里面，往往是从1840年开始来谈嘛那毛泽东在奠位他整个中国共产党他的一个意义也是从1840年认为整个1840年中国追求现代化的过程一路上曲曲折折走过来，他的目的是要到1949的共产主义革命才完成了这个100年来的一个所谓的辛苦探索的过程所以这表示说，不管怎么样看，整个当代中国的问题是整个跟中国现代化转型有关系。那现在我们追溯的一个时间点辛亥革命是一个时间点，当然是很重要，没有错那往上追溯就1840年也是个时间点，就从那边开始，中国不能不回应。但是有一种很重要的一个论点
那就是跟所谓资本主义门牙说啊，或者是良知砍线说啊，这不管是在中国或者在日本啊，也有人把这个所谓的中国现代化转型又拉到明末，我想这也是一种论点。那如果从这种论点来看的话呢，那么我是接受了，是从明末啊，从明末开始里面啊，这个是整个中国现代化转型从那边开始有个比较明显的一个方向。那如果从这样的观点来看的话呢，那么这个中国的现代化当我的一个模式，或者是我所采用的一个模式呢，啊，就是现代化固然确实是没有错，如果没有这西方的冲击啊，尤其提供了古典自由主义啊，他们当时提供的那些理念呢，不会有中华民国的出现啊。中华民国这个民国这个概念的出现，确实是跟整个中西交流它提。尤其他古典自由主义者，当然是早期是可能是以严复啊、梁启超为代表这些知识人，哦，他们当时所引用进来的这套理论有关。但是这套理论既然是在中华这个大地上里面出现，我们也有理由找出说，在之前啊，往上追溯到1840年更早，更甚至在明末，你就可以看得到，在中国这块大地上，事实上就有在追求一个叫什么叫合理的政治制度。哦，像最明显的就是民以待皇禄，啊，就民以待皇禄，黄黎周当时所提到的那些问题，其实跟我们在1840或者1905啊，新青年起来当时所针对的问题，不是说答案，说针对的问题，其实是非常的相像啊。问题就是你怎么样子才找出一个比较合理的一个政治制度啊？那底下我就要再跟着谈啊。为什么我认为这中华民国这样的一个理念啊，是一个比较合理的？我跟上面前面，好，那么我说这个，我想中华民国的一个理念，我基本上是把它当成是一个类似于啊韦伯所说的 ideal type 啊，那这 ideal type 就是它也不是随便讲的啊，它不只是一个 hypothesis 啊，不只是一个啊一个建构，它应该在历史上里面出现，然后比较一个普遍性的一个意义。啊，那你当然会想说，这个改朝换代啊，这个历代里面，你不管讲24史、25史啊，那为什么单单我把中华民国这把它当成是可能是有一个比较普遍性的一个啊一个历史的意义啊？那就是因为它的出现在整个中国历史上，它跟历代都不一样，这大家都知道啊。那这样的一个出现呢啊，它有一个比较普遍性的意义啊，就是它的影响。不只是说在1911年发生的那个辛亥革命所产生的一个新的政体，所以就一种理念型的，就当时为什么会出现中华民国啊，要中华加上民国啊，然后出现了这样的概念，在实际上也出现了一个这样的政体，就是1912年啊，在南京的成立中华民国临时政府啊，那这样的一个实际上出现的政体是跟这样的理念之间是有关系的。而这种理念它当然跟现实上它有更高的位阶的一个指导性，就是为什么在那一个时期出现了这样的一个概念，而这样的概念具有一个比较普遍性的意义，那我觉得这个问题我们要来谈。那假如这样的一个比较普遍性的议题它有一个理想的性格，我们就可以来检证在现实上它跟中华民国是什么样的关系，或者是跟想跟中华民国竞争的另外其他的政治体制到底什么样的关系？那我觉得我们这样子就可以来谈。那我当然是希望把两岸的啊，或者是两岸里面当然各种复杂的一种选择纠纷，能够把它拉到我比较认同的一个理想性的啊这样的政治体制里面来看待。好，那所以我的立场大概是有混合的现代性啊，从混合的现代性就是。现代中国的追求固然是受到跟西方的互动里面所产生的，但是它确实有中国的脉络，那如果你少掉任何一方面，其实都会带来一个严重的问题啊，这大概是我的一个前提。好，那我们看下面。那这个问题首先我想不管从现实上来看或者从理念上来看，碰到一个最大的一个困难或者障碍，或者是我所要克服的，就是中共对中华民国的解释啊，那也就牵涉他对孙中山的解释。那大家都知道，总中共他有一套史观了啊，
他一套史观呢，看待在1911年成立的中华民国临时政府到1912，是把它视为是整个中国近代史里面的一个过渡的阶段。这过渡的阶段呢，就是1911年的辛亥革命，代表的是一个资产阶级的一个革命啊。所以它里面所动用的、所影响的，就是少数，就是那一群资产阶级啊。所以包括孙中山啊、黄兴啊、章太炎啊，什么这些，大概都可以啊归类在这个范围啊这底下。那这一批人呢，所代表的一个历史的意义啊，或者这国体所代表的意义呢，是有道是有价值的。这个价值就是说，它跟以前的封建主义的那些王朝不一样，所以它这个是进步的。可是这进步只是个终点站，我说终点站是说中间的那个终点站，它要过渡到一个无产阶级革命，那才是普遍性的一个革命。所以中华民国是把它放在这样的一个中间的阶段里面来看待。因此，如果从中共的观点来看，没有什么中华民国共和平共存，基本上按照那种阶级那种历史阶段不可能的。因为整个历史的目的论就是要从资产阶级革命进入到无产阶级革命，这是历史的法则，历史的必然的定义。这是毛泽东，我相信他一生是坚持到这样。那后来中共他中间会有一些转折啊，会有什么新时代啊、新邓小平上来以后，固然在策略上他做了一些调整，对，他调整当然大家都知道啊，他是对传统文化做了调整，对市场经济做了调整，但是那是一个策略性的意义。如果就从他整个一个想象的一个历史图像没有改变的话，那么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内部就有一个本质上的矛盾啊。这不是我戴帽子，也不是，因为我想中共他自己就讲得很清楚。那在这种情况底下，中共曾经是一个非常懦弱、非常脆弱的一个阶段，那他怎么样子去推动啊？推动从中华民国转到中华人民共和国，我想孙中山就变得很重要。孙中山在民国13年啊，大家都知道第一次国民党的代表大会啊，他采取的联合农共嘛，扶植农工啊，做新的政策。那当然农共我们是讲农共的啊，中共是讲联共啊，他是说我是国民党共产党联合。不是什么国民党去容纳共产党啊，那是语言上的解释，我们不管哦。那么中共的解释是这样子，他就是说有晚年的孙中山，有新三民主义跟旧三民主义之分哦，这大家都知道。而且宋庆龄基本上是支持这种立场啊，大家也知道。就是国民党对晚年的孙中山的解释上，就是在现实上就分裂的啊，包括在孙中山自己的家族里面，孙哥就跑到台湾，宋庆龄就留在大陆，他的同志也分裂了。但是我想应该你去看一看，这东西大概没有什么好讲的。就孙中山晚年真的是很同情共产主义，同情列宁对无产阶级也有比较深的一种同情，我想这都是事实。但是孙中山晚年他一直没有改变他的主轴，我觉得这个东西也没有什么好争辩的。因为新三民主义跟旧三民主义，所谓三民主义，我们现在讲的三民主义当然是以民国十三年孙中山逝世前一年他在广州里面所做的那几场演讲里面所组合而成的嘛，就是那些文本。我们现在按照三民主义当然就是以那边做判断，所以三民主义这一本书的出版跟第一次全国代表大会，也就是孙中山的那个所谓的新的政策，是同一年发生的事情，所以根本没有什么新三民主义与旧三民主义，三民主义就是只有一种三民主义，所以孙中山在民国十三年的那时候的立场，我认为应该是很清楚，就是他对左派有相当的同情，但是他认为左派不适用在中国，而且左派的理念也不能解释他所要的中国，我认为这一点也没有什么好争议的。那我们就看这虽然大家都知道这些文字了，不过我还是稍微看一下啊，大家不听话啊，不听话的啊，好，那不听话我们也无所谓的啊，所以这个
科技时代有它的好处，也有它的麻烦。总之我们可以有几则，但如果你没有太有印象啊，至少像我们这种年纪的年轻时期读过三民主义啊，三民主义当然都是结本啊，都是干净本啊，比较污秽的语言、不好的语言，就像《金瓶梅》那东西，要把它删掉。但是里面有些话，假如是要引用是自己是孙中山讲的，我相信当时的戒严时期的国民党也不敢随便乱删，也不敢去伪造，所以那些话还是实实在在，还是孙中山自己的话。就孙中山自己跟当时跟苏联的代表马林里面讲，他讲说他的这整个政治是顺着中国的一个传统的一个政治里面来，是从这底下他讲的话，大家可能会觉得有一点毛骨悚然。他自己讲是从尧舜禹汤文武，他说我没有这样的一个道统啊。那这一种语言到现在大家听起来，当然也是非常的非常的遥远了。但是这种语言在孙中山里面是一次两次出现吗？不对，出现的相当的多，出现的相当的多啊。你因为他自己从小，虽然很明显的孙中山在当时的政治人物当中他确实最西化的，这个好问题，但是他小时候也受过这样的一个基础的训练。问题那个基础的训练跟他是什么关系？就是那个基础的训练，你像毛泽东也受过基础的训练呢，毛泽东的古典的训练绝对比孙中山要来得深，可是毛泽东对那个古典的训练的那关系就其实也是很简单，不是那么复杂啊。他认为基本上 AI 还是要被取代，要被整个转化。孙中山不是，孙中山你可以看刚刚他对跟苏联代表所说马林那段话，在很多场合里面都出现，包括他更令我压抑的，他在好像也就是民国十三年或者十二年，他跟日本记者的谈话，在我的文章里面有提到。他说他的整个思想里面受到孟子很大的影响，还受到这个我从来没有想过，他受到说陈一川，我说这是理学家，他说他里面是跟陈一川的这个社会主义社会理念有非常密切的关系。我相信我对二陈陈一川的言论应该不会太陌生，老实讲孙中山没讲过之前，我真的不知道，我不知道原来陈一川除了讲性即理，建构一套性理学的这样的哲学知识以外，居然也有对社会问题里面产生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作用。它的大作用就是对在孙中山上面，其实你也不要谈得太远了，就在三民主义里面，孙中山自己就讲得很清楚。这还不是我讲的，是孙中山在民权，但是民权主义，而且花了相当大的篇幅。他认为在现在的中华民国，他当时所说的中华民国，他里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知识的来源是顺着大学，大家也都知道嘛，大学那个架构基本上是个道德政治的，就是个人的修养、家庭的伦理啊，像这一套是跟所谓的政治的体系之间是有密切的关系，就是你不能把这个道德的个人所谓私人的道德修养或者是家庭的领域这些当成是跟政治完全不相关，那这个当然就是一个非常明显，你可以说这是类似于黑格尔的立场啊，或者是程朱理学的立场。但是孙中山在他那个时期，他已经是一个中国革命的领导人，当过临时大总统这样的职务的人，他讲这句话就不会是随便的意义。他这个意义很明显的就是说，你现代一个合理的一个政治的制度，除了要有民族自由这样的一套政治体制以外，大的文化传统也是构成了我们想象中的一个政治里面不可缺失的一环。我相信孙中山的意思是这样，也许他不是那么清楚，其实也够清楚了，但是我想我讲的应该比他还要清楚。我相信孙中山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这一点我想我们先要澄清啊，这个就是。所以孙中山也就是在我等一下想象中的话，孙中山应该是站在我所说的中华民国理念那边，而不是毛泽东所说的孙中山是站在所谓新三民主义。新三民主义是要过渡到他的无产阶级专政，不是这样的一条路啊。那么我想我的第一个论点啊，大概是先做一个澄清啊。那么底下我们就来看
好吧。那也无所谓，不用休息了。那我还是来提我的理念哈，就是我们现在对，我认为我们现在对三民主义啊，或者对啊对的位阶啊，应该把它放在跟现实的中国，像现实的中华民国的体制底下啊，就它位阶不应该超过中华民国。那现实的中华民国的位阶啊，应该放在理念的中华民国这种体制底下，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合理的，可以来解释这整个民国来的整个政治的演变的过程啊。那简单的说，如果从现实上来看，其实我们不应该把中华民国的成立只归诸于孙中山啊，或者国民党。我觉得认为这是现实上国民党一个，我不能说不应该说太不好听的话啊，但是我觉得这是其实不对的啊。因为1911年辛亥革命成功，其实他为什么会成功？他并不是说，黎元洪啊、黄兴啊，从武昌起义，他们的革命的部队就一路上就打，就推翻，就一直打到北京，把那一个3岁的小孩子从皇帝的座位上把他拉下来，有没有？完全没有。其实如果从军事的武功来讲的话，辛亥革命是一个非常仓促的武功，其实也很不可观啊。以辛亥革命那一场战役出现哪一个名将，打过哪一场著名的战役都没有，完全没有。那么为什么会成功？其实是各省纷纷响应的结果，就是1911年辛亥革命，接着没多久就等一下江西响应，等一下南京响应，等一下上海响应，是各省纷纷响应以后，这个大清王朝看待已经所有的人都变成他真的孤家寡人了，所以说最后才公布了19条宪法大纲怎么去实行，然后也支撑不住啊，所以后来才禅让。他自己当时也讲禅让，采用这样的一个故事。那么那一些各省纷纷响应的是什么人？其实你几乎可以确定，大部分都是各省里面同情康，还不是康有为，主要是梁启超，他们立宪派的那些人。因为在1911年革命之前啊，大体上大概从1901年到1911年，在当时的清朝末年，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所谓立宪运动啊。立宪运动当然从孙中山的观点来看，那是骗人的啦啊，那一些是是摆个什么东西来骗各位那个，但是事实上我们看不完全是啊。可能清廷真的是在拖拖拉拉啊，但是因为是经过了1900年八国联军那一场，把清朝打了一个大巴掌，让他灰头土脸，没有一种执政的一种正当性，所以他当时接受了立宪的主张啊，这个其实也不是很奇怪。而且立宪主张当然最早是跟康有为啊、梁启超当然是有非常密切的关系，这是事实。可是早期里面提立宪的很多是他们内部人。其实就大清王朝立宪内部的人，尤其是很多驻外的使臣，他们当时都赞成，而且他们也讲说，如果是我们采取立宪主张，第一个革命就没有动力，第二个你看看，你像日本天皇也不错啦，对不对？或者像英国，那种王室也不错啦，所以其实在当时也有可能他们也是支持这样子，但是总之呢，总之历史的发展就是。就不是这么一回事。那么我们现在重新来看一下当时梁启超的观点。这个梁启超其实跟孙中山他们最大的一个差异，毫无问题，我想最后就是是不是民族主义、民族革命，要不要民族革命？那么1912年以后，你看看革命一成功，孙中山马上改口啊，或者章太炎马上改口，他们就说不谈民主革命了，现在是要五族共和啊，这个当然是嘛，你那时候在谈民主革命是神经病，可是梁启超在他之前，他就认为你现在采取民主革命问题会很大，所有的蒙古、西藏、新疆，包括内蒙古整个都会脱离，他们当时就这么说，这个说法有没有道理呢？其实在当时很可能就是很有道理，
你有看到1989那个所谓苏公坡苏联的情况，那也不是没有道理。你再往前再追溯，在当时其实外蒙古难道没有道理吗？一样也是有道理。所以我们从现实上来看，或者从理念上来看，老实讲，我现在是越来越同情梁启超。我觉得梁启超他是站在一个立宪民主上面来看，然后把清廷，他自己讲得很清楚，他说你把清廷就后来就当成是一个就是一个傀儡啊，在那边只起了一个象征的一个作用啊，就是象征的作用还是有作用，它没有积极的作用，但是它有消极的作用啊，它就使它整个转型呢不会整个脱序啊，他的说法是这样。而且至少你克服了这个种族，因为民族主义老实讲在哪个时代都是最容易起的口号嘛啊，民族主义是什么？二共最后的什么？总有这个说法啊，对，二共最后的口号哦、大概是这样。所以我说，如果从现实上里面来看的话，中华民国它不应该讲是一个革命的成功啊，中华民国是革命派加立宪派两派合组而成的。那梁启超在1911年这中华民国成立之前，他确实是反对这种革命派的做法啊，他认为不应该这样子。对，但是革命成功了以后，他梁启超也反对再复辟啊，他说既然成立了，那成立就成立了啊，你现在我要再复辟，这什么只是多一番的折腾，而且会更糟糕啊。所以我们也都知道，民国以来两次最大的复辟运动啊，第一个就是袁世凯啊，第一个就是张勋复辟。两次的复辟运动最主要把它扑灭掉的，其实不是孙中山，而是梁启超。蔡锷在第一次的时候，蔡锷就梁启超的学生呢、梁启超是当时后来西南的整个导员运动里面的，他当时叫什么？实际上叫总参谋啊。就是也有这样的位置。那张勋也是啊，张勋复辟，是梁启超去游说段祺瑞，是马常副司啊，马常四司，你把它扑灭了。所以再造民国两次再造民国的运动里面，最大的功劳上是梁启超。所以我们现在你从现实上来看，把整个立宪派的理念从中华民国这样的一个现实机制里面把它排掉，我觉得这不合事实啊，这样子也不公平啊。那你从理念上里面来看的话，我觉得梁启超他那一套理念，虽然在现实上他没有太大的成功啊，尤其在跟辛亥革命派在竞争的时候，他没有更大的成功。但是他即使真的有个很大的好处，他这个很大的好处就是梁启超他在结合这个宪政民主啊、以及中华大地上的那文化传统，梁启超的姿态更明显。所以他这一方面，他事实上跟孙中山其实没有两样啊。但是梁启超，因为他到底。他跟那个中国传统的关系太深了，他中间他自己说他是不惜以今日之我与昨日之我对战，他想改来改去。但是你去看一看，梁启超有一条很明显的主轴，从他戊戌变法一直到他死亡的那一天，他从来对宪政民主他没有质疑过，他从来对一个中华的文化大传统跟现代中国的关系他从来没有质疑过，这是他一个非常明显的那个主轴。那我觉得这样的主轴其实是包括在台湾，我认为应该是我们能够安定，或者是能够那个，我认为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力量啊。这但是我为什么要讲是这个现实上我们要把梁启超纳进来，现实上把他纳进来的话，事实上就在理念上，当时中华民国成立，当然是跟不止梁启超一个人了啊，像中华民族、中华民国、中华文化这些概念，基本上都是在。都在清末民初形成，那这一套形成的论述当中，中华民国当然是最重要的政治概念。那你说就从理念上里面来看，中华民国这种政治概念就是对中华跟民国两个它有一个重新的界定，就是就中华民国这样的概念底下，就是底下讲的那个中华已经不是传统汉文化的意思，而是说建立在中华大地上这文化传统底下里面所形成的一个政治的一个机制。所以这里就是有传统的中华文化汉文化转到现代中华文化，
所以这里面才有什么公民的道德啦、功德啦、啊、新的国家的概念呢、啊？梁启超就做了很多这种事情，其实孙中山也是。那反过来讲，这个既然是叫中华民国，所以这个民国的这机制也是在这时候形成。那这个机制就跟以前的历代的朝代不一样，最主要就是主权在民。主权在民是从王阳明到黄泥洲到王传山，没有一个人可以提出来的。这个确实是从近代的西方进入中国以后，然后跟宪政民主跟种种里面形成了一个概念。那当时的人啊，当时的这两派认为就是中国应该有的这种方式啊，那是这样的理念。那我觉得这个理念，你现在从现在的观点来看，我还是认为这种东西是不可没有办法被取代啊。我的立场最后大概会这样讲，我的立场比较像，虽然现在好像被打得很厉害，有点像胡三甲说。胡三甲说他自己，我认为他基本上也不是说完全修正的，他认为说后来认为这民主，因为民主制度有问题，也不是我们现在才发现，民主制度有问题，你去看一看，其实梁启超当年他欧洲战争爆发以后，那个第一次世界里面一大堆里面反民主的，所以梁启超当时也提到很多这样的问题，他说这个问题确实是很大，但是问题很大。我想梁启超他们当时了不起的地方就是说，问题再怎么大，你跳过这民主机制，你问题会只会更大。对，梁启超当时也就是这样。其实也不，民主制度有问题。我们以前读上摩中山的课里面，当时索罗尼辛到台湾来，把这个民主制度骂得一塌糊涂。当时的俄国那个当时流亡的那诺贝尔奖得主，当时到台湾来。就说民主制度有很大的问题，怎么样都怎么样。当时习又跟毛中山讲是说，这个社会文化的问题，你不应该跟民主体制的问题把它混在一起。社会文化问题确实是很容易产生，非常难以克服的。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嘛，最近的几种选举大家都知道。但是呢，你把这种问题，如果你找不到更好的取代，所以跟小另外的方针的话，问题只会越来越大。那确实到现在从体制上来讲，我也还想不出你还有什么比议会民主、宪政民主里面更好的。而这个问题其实梁启超在100年前已经讲过，他有一篇铭文叫《意在所谓国体问题》，他是讲政体跟国体。他说我们应该关心的其实不是一个国家到底是一个君王制啊，或者内阁制，或者是总统制，我们要关心的不是国体的问题，我们要关心的是政体的问题，就是你的政体到底有没有宪政民主。它的主要的理论就是这样，这个是梁启超在100年前就说过的啊。当时好像是针对的对袁世凯的问题而提的，他从头到尾的立场都这样。那我觉得这个是我觉得这是很有意思的，这个其实也是我的立场啊。那最后我大概是做一个简单的结论了啊。我认为是说我这样的今天这样的报告，或是我肯定要写成一本书，说没有政治关怀，老实讲是绝对是假的，一定是有政治关怀啊。当然是确实是我的政治关怀，是跟我的学术的理念啊，确实是息息相关。那我是觉得在我们在尤其在台湾目前这样的情况底下，台湾其实没有那么多可以选择啊。就是你在我们现在，如果说我们不是在靠近这整个中国大陆这么近的一个岛屿啊，比如说我现在是新加坡，底下我们大家可以政治的选择，我相信一定会不一样啊。但是恰好是在这么近的一个岛屿，而且是至少从明政以来，我一直认为整个台湾的一个脉动很重要的，其实不完全是在台湾的内部解决，而是在台湾跟两岸之间互动里面所产生的。我现在做的是一个事实的叙述了，不是一种规范性的叙述。我说事实上确实从明政一直到1949的整个台海里面的问题，确实都在两岸。那你说啊，这水小了都渡流啊，水小，那你说他承认这是不可能改变的事实，它确实就是在这样的一个脉络底下里面所产生。所以两岸性就是变成台湾本质性的一部分，你不要设想过啊，那水小啊，不要这样就好啊，对不对？但是我觉得这种事情不是一个政治的一个思考，
政治的思考就是我们在一个这样的一个时空底下，我们怎么样子能够采取一个更好的方式。那么我是觉得在从这种角度来看的话，我们应该最大的武器，你用现实上你去跟中共去干什么，我觉得都是胡思乱想，但是要理念的高度，我觉得如果有理念的高度的话去支持去争那个的话，当然历史上怎么也变，老实讲不知道哪一天那些哪一天就被统一了、哪一天就被习大大，老实讲我也不知道。但是我觉得还是要一种理念的高度以及道德的高度。我说即使很不幸的发生那个事情，我想中共错的还是错的，我们的这中华民国理念我认为对的还是对的。我相信除非那么水小了哈，就是总中国内部没有个理性的力量，要不然他们还是会变。毛泽东再怎么伟大，邓小平要翻还是要翻，但是我们认为邓小平的翻还不够，邓小平还是要面对说他这样的一个暂时性的，只是跟传统文化先做初步的调和啊、那只是初步的跟市场经济做初步的调和，我觉得还是不够。我再怎么说，你要说要以马克思里面来当成中华民国整个中国的一个立国的理念，然后中国共产党当成唯一的合法的一个统治的一个政党啊，只有他有资格，我觉得这是薄屁。即使是被同意的，我也觉得这一样还是薄屁。那我觉得这是应该要维持的一种高度啊，谢谢。